九月下旬，由美金琉球基地印金门，曾参与过第二次世界大战、越战及海战，在八二三炮阵中一阵沉迷，以炮而红。发去火炮，炮火口径为20.3公分，炮管长5公尺，炮弹重91公斤，整个炮重约为14公吨，最大射程为16800公尺，炮弹爆炸半径范围约470公尺。本门炮最大射速为每分钟1发，持续射速为2分钟1发，主要射向为金门等东北海面，涵盖大陆地区的围头、金井、汉晋、塔头、东石港、白沙河口等地，实施海上射击及反炮战。最后，你们介绍班支编成，炮班满编为16员，因左右两边大架已固定，因此减编至8员即可操作。待炮长麾下达口令，由4名炮手将炮弹搬运至炮栓处，2名炮手将炮弹推入炮膛内，上方2名炮手负责调整角度及射击方向。那我就简单介绍到这里，接下来让我们一同欣赏炮操演练，谢谢。保持适当的距离，后方的跟人员相关，请从你们的右手边上，左手边下来，谢谢。
上